大家好，今次又去观塘饮早茶。在观塘港铁站出发，A 出口转左入去 APM 商场，一直行入去，去到考明街出口继续落去，一直向前行，跟住扶手电梯落去，到咗地下转右就系考明街，跟住一直行，行前少少就见到酒楼嘅灯牌，跟住转入去呢座国机集团中心，搭 lift 上去三楼。今次就系去呢间酒楼饮早茶，呢间酒楼如果你人数少系要搭台。早茶的时间是每日早上九点至十一点，只得两个钟。看看他们有什么点心吃。点心的价钱这里看到。另外他们的早茶有一些特价点心。有点心优惠套餐，在这里12款点心任你选，叫了个62元4款点心试试，早茶茶位8元，长者半价4元，叫了普洱茶够浓茶味，这碟是蜜汁叉烧肠粉，除回去是15.5元，肠粉比较细条，豉油分开上，粉皮都算薄滑，里面的叉烧数量算多，肉质够淋少少甜味。呢笼是蟹子北菇烧卖，15.5元，4粒细少少的烧卖。里面的豬肉好爽滑，調味夠香。呢碟是鮮竹牛肉球，15.5元，夾汁分開上，3個正常 size 的牛肉球，大力壓下去都不散，肉質好彈。里面有馬蹄香葱調味，肉質好滑，加夾汁好吃。有好多腐竹系底都好吃。这个是龙仔马拉糕，15.5元，高身松软，少少椰香甜味。今餐连茶钱加，总共收77元，价钱咁平，第二朝再去多次。这个是迷你凤爪排骨饭，13.8元，又是豉油分开上。普通饭碗的一碗饭买上嚟，排骨肉淋，带少少肥肉，有蒜蓉豆豉腌过，好味。凤爪就得1/3只，肉爽味香。白饭软熟，份量够一个人食。全部配料调味沟埋一起食，好味。这个是欢乐点心拼盘，33元，菜苗饺、粉果、奶黄包、红枣糕各2件，
菜苗搞够大只，但粉皮厚咗啲。嗰度四点几啊？里面有好多爽弹嘅虾肉、碎菜苗，调味几好。粉果嘅外皮又系厚咗啲，但系够滑，可以食。里面有沙角虾米、花生香葱，调味够香。红枣糕买上就麻麻。高身好软面，少少红枣香甜味。奶黄包外皮就普通。里面嘅流心馅料少少甜，够蛋香。第二朝早呢餐连茶正加一，总共只收60元。总结呢间酒楼嘅早茶点心，质素同味道只系一般，但系胜在价钱够平。咁嘅点心，咁嘅价钱，算收货。佢哋現金同大部分嘅電子支付都接受，但係記住早茶，記住喺朝早11點前埋單。中意呢個頻道嘅影片就請我訂閱同撳埋鐘仔，唔使錢嘅下集新片推出就即刻收到通知。多謝大家支持收睇，拜拜。